早上做馍馍吃啊？那馍馍喜欢它。哦，可以。准备好了，爸爸送你去学校。啊。好，你拿着，快点。外公，说再见。外公再见。拜拜。今天呢，送老爸回大爷啊。等一下呢，等小猪送小猪猪上学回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就送我爸去车站啊，买票买的是今天早上9点钟的。回来啦，刚好准备吃饭。这是我们自家杀的那个土鸡，好吃一点。自家杀的那个土鸡，和鸡蛋汤。吃点那个馍。妈妈下还早啊？还早。你9点钟俺那菜呢？鸡蛋汤，馍馍。先吃个早餐。我吃了2个馍馍。有，好有。吃2个呀？我就吃这1个就行。你这饭量不行了呀？早上吃的少，晚上吃的多。该吃这鸡了吧？打了个嗝儿。准备出发了。老爸吃完饭出来转了转，不知道转哪去了。不用出来。我们出发了啊！哦，你回去帮我爸爸牵回去。小毛豆带过来。好，你把爸爸先牵回去。啊，先弄回去，我们出发了。今天还有太阳。今天是个好天气。那要40分钟到50分钟就可以跑到了。好几天没晒太阳了。你今天好好晒。到了呀。绿灯后150米左转。里昂福特。哎，我在。退出档。从这那边走啊，走了从那边进去就行了。阿晨要直吗？好了，老爸呢已经进车站了，我们呢就准备回去了。回家了。